歡迎光臨上環站，以下係使用引導徑前往月台及客務中心嘅路線指引。如要前往柴灣方向嘅月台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左轉，然後一直前行，便可到達入閘機。入閘後沿引導徑一直前行，便可到達往柴灣方向嘅月台嘅樓梯。如要前往堅尼地城方向嘅月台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左轉，然後一直前行，便可到達入閘機。入閘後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左轉，再沿引導徑一直前行至第二個分叉口右轉，然後一直前行，便可到達前往堅尼地城方向嘅升降機。如要前往客務中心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左轉，再前行至第二個分叉口左轉，然後沿引導徑一直前行至盡頭，便可到達客務中心。